这就是石油涨、万物涨的连锁效应吗？能不能放过我的钱包啊？前几天刚消化完飞机燃油涨价的噩耗，确定自4月5日起，国内航线燃油附加费将上涨5倍，800公里以上直接涨100块。结果今天又被告知，快递、高铁也要涨价，包含极兔、圆通、申通、中通、韵达、邮政在内的几大快递公司接连发布告知书，在原有基础上每公斤加收一定金额，部分热门高铁干线价格也涨了10%到20%。爱出去旅游追星的人，这下真的天塌了。甚至这还没完，衣服涨价15%，卫生巾涨价8%，附带着婴儿纸尿裤也在涨价，还真就是全方位无差别波及啊！既然全球啥都在涨，怎么不附带着把本牛马的工资也涨一下？